今日金包带您来关心，在台风过之后呢，花莲山区平泉山崩土石流，其中位在秀林乡的富士村，昨天晚上的村民不断听到，也不断看到有大片土石崩落，现场扬起了大片沙尘，甚至和自家距离呢仅仅不到50公尺，让大家心惊胆战。而目前相关单位已经是把最近3户给撤离，但是日前呢才刚预防性撤村，好不容易才回村，现在又要再度来撤离，也让居民实在很无奈。一声大小石头夹带沙土像瀑布一样倾泻而下，从高处山壁直直崩落，底下大片沙尘扬起，画面触目惊心。住家在这里，在我们的住处。山崩距离住家不到50公尺。28号晚间，花莲秀林乡的富士村村民目击大量土石崩落，怕在夜里被活埋，村民表示宁愿在外面过夜。是有听到落石声的、啊，很大声的、啊。对啊。然后后来你们早上发现怎样？发现去塘方那边，就是一下子就掉下来，然后再加台风冲刷嘛。对，冲刷。离土石崩塌最近的3户居民都已经安置好，但富士村12邻就有34户，共114人，这么多村民后续安置还是个问题。昨天半夜已经好几个村民打电话告诉我说：“乡长拜托，乡长拜托。”开密台风过境，富士村12邻后方山地陆续发生坍方与土石流。23号已经预防性撤村，不过才刚回村，没想到又遇到山壁一连串的崩塌。那秀林乡公所这边，我们也紧急召开一个会议，就是请村民撤离到收容中心。04、03地震后又遇大雨，加上台风，陆续出现落石、砸轨、土石坍方等灾情，来来回回让灾民实在心力交瘁。记者综合报道。